酋长，接到最新消息，月武和星影两人已经升级为星际特级通缉犯，马上联系星际超人联盟寻求帮助。电话号码是多少？4-8。个字打不出来了。不是4-8，是8888。事情就是这样，向星际超人联盟请求帮助。收到请求，我们将立刻派出星际刑警协助抓捕。这次星际联盟派了个很厉害的人过来，据说这位刑警机智过人，战斗力很强。我是暂停飞船，罚款5000元。什么？停飞船也有专用位置？当然，新星球交通管理严格。你看，这里有停汽车的，停马的，还有停魔法师的飞天扫把的。你们好，我叫斯坦。联盟派我来帮助你们抓月舞星影，这是我的证件。哇，你好厉害呀！谢谢。我们快点去找月舞星影吧。你们有发现吗？你现在的样子怎么跟刚才有点不同？那是因为刚才我吃了战力胡萝卜。每吃一根能瞬间提高我5%的战斗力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人告诉我的。这么神奇，让我试试。怎么样，看来你也感觉到战力胡萝卜的威力了。对，和普通的胡萝卜一样难吃。你不识货，吃了也提升不了你的实力。
你要吃吗？他吃了也没什么反应。还给我！让我再试一个。不行，我再吃一个，说不定有用呢。不行！哎呀！哎呀！不对，战栗胡萝卜。幸好我的胡萝卜没事儿。刚才跑过去的那个人很可疑，我们快追！前面的站住！不好意思啊，让我再吃一根战栗胡萝卜，增强能力，加快寻找他们的踪迹。我们继续找吧。如果发现线索，就用通讯器联络。月武长官，有个星际刑警到处找我们，他的能力好像来自能让他变强的胡萝卜。哼，有趣。动不了了。我们等你很久了，你就是那个星际刑警。月舞星影，我以星际超人联盟的名义逮捕你们。上。中鼻子，中嘴巴，中肚子，中头。他的胡萝卜持续不了多久，接下来就把他身上的胡萝卜消耗光吧。哼哼，我可是准备了很多胡萝卜的。哼。啊？这种是特制手铐，只有控制器能打开。要是有战栗胡萝卜就好了。我有话想说，可是我忘记要说什么了。对了，我还藏了半根胡萝卜。嘿嘿，我的胡萝卜。我倒想知道这胡萝卜到底有什么厉害的。感觉怎么样？没觉得有什么变化，就是跟普通的胡萝卜。你吃了这根萝卜，就会拥有超乎寻常的能力。为什么？这么弱也能当刑警？星际警署是没落了吗？就先处理你吧。住手！星影。想起来了，其实你的能力不是来自胡萝卜，什么？而是完全来自自身。来自于自身？你吃了这根萝卜，就会拥有超乎寻常的能力。我相信你一定会成功的。原来是这样。接下来。
去。这次多亏了你，才能把他们抓起来。其实我更要谢谢你，粗心超人。是你让我知道我体内一直潜藏着强大的能力，而这些能力不是胡萝卜给我的。现在就麻烦你们帮忙将这两个人押往星际特别监狱。我明白你的意思了。我相信你一定会成功的。匆匆一辈子，时间流逝太快。也许我应该去想一想过去还有未来。我只留下空白，还是勇敢存在，才不会有人认识我安安静静。我选择接受现在，可是我期待再有机会重来。也许我醒来挽不回无奈的离开，太不该，太平凡，太苍白。偏偏想依赖，不害怕孤独。